阿婆，你说我阿爸是不是不要我了？胡说，你阿爸忙完事儿，他马上就回来了。哎，我阿爸回来了，快点，我阿爸坐大巡展了。哦，阿爸终于回来了。阿爸说话就是不算数，以后再也不相信他了，他就是骗人鬼。国王，你是你阿爸生的吗？你不能这么说，他的心里是惦记着咱们。惦记吗？惦记为什么咱不回来呀？阿爸，你在哪儿啊？我好想你。我们连在一起，不分开，永远不分开。